剪了以后这样子，这个前面不要剪到底，然后这样一拉，拉一点。你自己再示范一个，试一下。但是你不会，你一定要问我找了怎么搞，知道吗？还有你用过的袋子啊，一定要及时扔掉，不要放在上面，放在上面一大堆垃圾，然后看着会很脏兮兮的，知道吗？然后穿长的时候一定要穿中间，就是说尽量穿到中间，因为有的时候也会。立马给我搞个汉堡。汉堡，要不要吃烤肠？吃关东煮。都吃不下了。都吃饭局是吧？要10块的还是12、15的？12的是吧？好。辣椒不要。就12点了。12点了，好。来，我的歌。你3点多要过来吃汉堡，海带记得多煮一点，好吗？好的，你来之前提前跟我讲。我们想让他上个班。哎，不要这样搞！我刚才也跟你讲了，你穿签子的时候，为什么？那个海蛇还有那个楼上你看你穿的，你一定要穿签子，一定要慢穿，穿中间，知道吗？是不是？你穿中间，你不穿的话，这样子走的时候会掉。你不要急，你知道吗？慢慢的搞。你不会每一样东西你不会没关系的，你就说不会嘛。不会然后我会教。对那个啊，对这边给它留出来，这上面一边给它留出来，给它留出来。你不会做，你做的时候你慢点搞没关系，但你到时候会的时候你就得快。先别撕，为什么你刚才会导致这样子？就是因为你这里给它撕到底，不要去撕，只要是到这里就行了。这个头子给它弄好这样，一撕了，你这个撕掉了，它往里面穿，它穿容易那个的。你自己穿，它穿的话容易那个，你这样子慢穿。这个什么东西都是有技巧的，你感觉平时你们都觉得说什么好做，但是你们上手的时候你们啥都不会，知道吗？这穿慢穿中间。你直接复制我抖音号啊，抖音号用绿花花啊。你3点多来的时候，你要提前跟我讲一下啊。反正3点多来的时候我还在，还有2个小时。你可以过去，因为你过去放到那个豆腐里面去。对，你看这根弄得好，放在豆腐那个拐角，你面前那个豆腐。对，豆腐，对，这样就 OK 了。你再弄一根，再弄1根2根都行，就2个最多2根，这样子不就行了吗？你这样子这一根弄的就很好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你这一根就弄的就很好了。轻轻剪一下。就这个头的就这样子，就好了，别拉了，就这样子，别拉了，你再拉就不好看了。看你之前说你不是也这样子拉到底？你之前自己不是也拉到底吗？之前你们都是拉到底穿的，只有我想到这个办法是最好的。对，就这样。这是个办法。对呀，是不是你看这根就好了，对吧？这样子你手又不会碰到那个烤肠，还有干净卫生。是技巧的，技巧的，我技巧看到别人简单的很。好了，不用穿了，你已经会了啊。你看看那个地方，我已经要走出来。就是你就去拉人去。
啊，还这个吗？